不让骑这些矿我不敢骑，这些矿我不敢骑，这些矿城里人，城里人，我们碰不起，碰不起城里人，城里人碰不起这种人，哎呦，我发财了！这真的是这样吗？这里有的好吗？你看嘛，哎。哦，那个就做完蛋了。对，后来我说，哎呀。哦，输了。我都不看球，你看球，所以只要跟你跟参加维护了，啊。这边你看这个，它里面还有点但是哎，你们不拿死了？啊？
哪里都看到，应该是没有退的。他之前好像是。Hello. Hey. 我2句嘛。这一年设计团队的平均年龄30岁，会议上的各讲师都在努力为其市场。那返回家，记得转呗，这还不走。闷掉了。咸鱼。
我把这个微信给你，司机微信。好喝吗？做宣传这一次，当年还是拍了。我肯定这边晚上会比较好。对，这边的茶叶是不是？我到那种吃啊。我认识，好，我排了，我排了，这是网红。可以先好好去走走。而我们马上进到的就是青云市集的它这个大门，它这里面以前是一个白灯的面面吃，后来把它面吃，我打下啊，我们的方向啊，我们的方向不一样，要不然。
现在卖辣的。呀，我说烧起热水来发起哈，发起泡烧。哎呦！哎，站在中间那要走。没红啊。好了，回来嘛，不要跑啊！哎。现做的烤肉。你把位置洗一下嘛，拍个照片。这个我就说了。干嘛？生长在高原地里独特有的名贵中草药不快。然后这个是蓝的。喊你吃饭，喊你真来了。啊，扣3个人噻，我真的吃。
这个，叫什么的？这个叫这个。哎，这是这一只人肉的吗？男人回到家后，将婚纱照一码收到地上，然后将妻子相关的东西打回全部烧掉。我从来没都是他的动作，因为帮他提子，帮他这大锅，他只要去弄这个，那个就是刚开业的时候，他有这个团队，但是穿点黑的。
我那个朋友在那个而且你这个
帮你找我肯定也要中介费呀。你真好笑哎！请不要提靠谱题，不要在舞台上低头时手机，把照顾好身边的老人小孩。还他妈生气吗？